是一个研究野生动物的人。我一直觉得这个工作不是所有人都有机会去做的，我一直觉得这是世界上最好的工作。虽然我没干过别的，但是我一直觉得早上刷牙的时候，头顶唰的一下有一只朱鹮从你眼前飞过去，然后你一天疲惫的时候，你的眼前突然出现一只眼睛在盯着你看，你会发现这个世界上难以想象的一个炯炯有神的眼睛是一只蜡蝉的这个尾羽。或者我们在青海的三江源开车的时候，把手从这个车窗户上伸过去，是一只过路的赤狐。或者在四川唐家河的山脊线上，你上厕所的时候，围观你的是一些清澈的又充满好奇心的眼睛。所以我想别人问我做什么，我会说我工作在世界上最漂亮的地方，每天呢看的是世界上最美的风景。而今天呢，我想所有这些故事都起源于14年前我在北京大学开始我博士生涯的两个小故事。第一个小故事的时候，我第一次进入到大熊猫的栖息地做工作，那是一片非常壮美的森林，我们在冬天即将过去的时候进去，然后我见到了国家一级保护动物羚牛和金丝猴，也还见到了非常新鲜的大熊猫的粪便。所以不知道这样的图片对大家会不会冒犯到大家，但是新鲜的大熊猫粪便不是在任何地方都可以随时见到的，所以那个时候我第一次见到几乎还冒着热气的熊猫粪便，就在身边的一个草丛里边，就在竹林下边，就这个样子。然后我看着这个熊猫粪便，我很兴奋，拿起我的相机要拍照。我的导师过来说：“哟，熊猫粪便。”我说：“是是是，熊猫粪便。”他说：“你看出什么了？”熊猫粪便有一股茶叶的清香，很显然它是吃竹子的。我的导师很吃惊地看着我，我也很吃惊地看着他。他说：“这是一只岁数比较大，但是身体状况还不错的熊猫，在从河谷往山坡上面移动。”我像看神一样看着我的导师，我在努力搞清楚他是在现场教学呢，还是在跟我开玩笑。他吃惊于我对这件事情吃惊，他跟我解释说：“你看，这个熊猫粪便比较大、比较粗、比较长，这个老年的熊猫肠道的功能是比较弱的，所以它简单的说、通俗的说，它夹不动。夹不动之后就比较粗，然后很长的一段它再夹一下。然后你看里边的，仔细看里边的竹子，竹子的边缘一点切割的都不清晰，说明它的牙齿已经有很大的磨损。你再仔细看。”这个竹子长短不一，而且竹子很宽，这是河谷里边低海拔的木竹，但是它出现在这个海拔，说明它正在进行从低海拔向高海拔的迁移，这跟现在的季节从寒冷到温暖是吻合的，说明它虽然老，虽然咬不动竹子了，但是它还在非常正常的进行这样的迁移。所以他还给我讲了粪便的形状、摆的方向，包括雪地上面若隐若现的大熊猫的脚印。那时候我真的是像看神一样看着我的导师，我心想，这个经过20多年的，我把这个粪便放到旁边，经过20多年的系统的研究，我们对于一个物种的了解已经到了这样的程度，好像这个动物已经没有什么秘密可言了。那作为年轻的学生，你在这个行业里边好像市场空间会小，好像我一时有点不知道该做什么。但是两个月之后发生的另外一件事情，把我当时这种又豪迈又有一点焦虑的情绪搅动得更加的强烈。我们受邀参加一个重大工程的环境影响评价，所谓环境影响评价指的就是这样大的工程，我们在做之前要评价它对于这个地方的动物山水会有什么样的多大的危害，会不会到不能做的程度。在进入会场的第一个场景呢，是我们被人开玩笑的问说，这个熊猫记仇不记仇啊，会不会我们把山炸了之后它害怕再也不回到这个山了。我们当时哈哈的笑了几声，觉得可能吧可能吧，但是没有想到的是，可能这两个字就像是一个挥之不去的阴云一样，一直缠绕着我们在往后几天的评审会上。
所以一方面，抱歉这个图片的字比较小，一方面项目的施工方会用非常准确的数字告诉我们产生多少渣土、多少噪音、多少污染，项目的推动者会告诉我们会带来多少 GDP， 地方的政府会告诉我们会给这个地方带来多少游客，而我们深深地陷在这个可能的泥潭里面。我们发现我们不仅不能够回答大熊猫记不记仇，我们也不知道多少米以外就可以修，多少米以内就不能修，我们不知道这个数字是多少，我们不知道它对噪音的反应，我们不知道跟大熊猫一起生活的其他物种怎么样。所以很遗憾的是，最后我们给出的报告是下面大家看到的，我想给大家念一下：工程建设可能对熊猫种群有直接的干扰，可能导致局部种群灭绝，可能对栖息地带来直接破坏。这实际上意味着我们并不知道，我们给不出来任何实际的数字或者预测。由于缺乏了解，我们建议严格合理的安排施工时间，我们建议对这个地方进行补充调查，我们建议实施一些保护探索。所以我想那个时候我自己的内心实际上是焦虑又觉得这个缺乏明确的希望和指示的。所以我那个时候突然意识到，在今天的世界，我们已经不能够像30年前抢救大熊猫那样，把它们关在一个保护区里边，把人请出去，让它们与世无争的生活。即使是熊猫这样的珍稀的物种，它们也在裹挟在今天的经济发展，裹挟在今天的万千变化之中。所以保护生物学是不是科学？如果是科学，它应该能够更准确地预测动物跟环境的关系。就像在座的大家，实际上每一种物种对于环境变化的反应，比如大家多大的噪音我们会起身逃离这个会场，或者主讲人讲得有多么无聊的时候，我们会拿出来手机进玩手机。我讲更好的科学是可以预测这些变化的。所以当我们再次深入到熊猫森林的时候，我们想动物的种群涨落实际上跟复杂的社会经济活动相关，我们不能够把它们关在一个保护区里边高枕无忧的生活，我们要弄明白用定量的方法去预测现在，去研究现在，去预测未来。所以我的博士论文做得很辛苦，因为正常的研究呢是什么地方动物多你就去哪儿，而当时我们的研究是什么地方是在熊猫分布区的最边上，什么地方熊猫刚跑，什么地方他们正在遭受到困难我们就去哪儿。所以同伴们跟我说你这么做很难毕业，我说没问题，结果我真的延期了。但是我们用很多方法，我们循环往复的调查，用到红外相机，用到这个植物的调查，社会经济的调查，用到各种各样的遥感和空间分析。我们专门去那些看起来熊猫已经这个不确定或者种群稀少的地方，然后我们得到了几根曲线。这几根曲线看起来很简单，但实际上这几根曲线让我们在之后的环境之中不再出现那种陷入到可能的泥潭里边。比如说左上角的海拔，通过这根曲线我们知道熊猫不是只喜欢高山，它们其实非常喜欢这些低海拔的平坦肥沃的河谷。但是为什么没有出现在河谷里呢？只是因为河谷里边有居民点，有农田，有连绵的人类生活的痕迹。这根曲线我们知道原来居民点是可以定量，同样可以定量的有旅游开发和工程建设，在2公里以内不会有熊猫的分布，在2到6公里之内是一个缓冲的区间。而如果一个地方我们需要建设大的工程，需要建设大的水库、电站、铁路的时候，最好施工期间我们希望这个施工的选址是在核心栖息地6公里以外。我们也知道了公路对于野生熊猫的影响，我们也知道了如果把正常的盘山公路改成隧道，这些动物会过得更舒坦，会过得更舒适。所以我们想一个动物跟这个世界的关系是可以去测量的，通过大量的野外工作，通过更好的数学方法，我们可以定量的去判断什么样的环境变化之下这个动物会怎么样。而后面我们发现了更多问题，比如说在每年的3月份，如果我们进到秦岭或者岷山的山川里边，我们会听到非常美妙的声音，那是熊猫求偶的叫声。在求偶期间，他们会越过河谷，
跑到更遥远的地方寻找自己的伴侣和配偶，完成种群最重要的基因交流。而在今天，这样的山谷之中布满了农田、居民点、村庄，在开着旅游电站和各种人类活动。这是秦岭西部一个非常显著的大熊猫的组合，熊猫种群分别在山谷的两边，但是20年的时间里，没有人在山谷里面见过熊猫。很可能一边的熊猫小种群已经面临到了近亲结合、基因衰退的风险。怎么办？每个人都可以拍脑袋，所以我们采取的方法是，我们把村子里边的人、保护区里边的人、政府的人都请过来，大家一块儿拍脑袋。有的人拍拍脑袋说我们要种树，有的人拍脑袋说我们要把巴山木竹种在山谷的每一个角落，有的人觉得我们要搬走居民点，还有人觉得我们要把这个公路变成隧道，让它穿过山谷。所以我们找到了做数学的朋友、做物理的朋友，我们想也许有更好的办法来模拟这个世界的变化，比如说给荒野写小说，用科学和数学的方式。我们把大熊猫想象成是一个跨过山谷移动的电子，两边的电压就是它繁殖期间对于异性、对于这个种群扩散的渴望，而山谷里边的农田、居民点、村庄就是它在迁移过程中遇到的电阻。每一种变化都会改变这些大地的电阻，都会改变大熊猫对这个世界的认知和在这个世界之中遇到的困难。所以在不同的这个决策方案之下，现在或者植被恢复，或者单纯的搬迁、居民点恢复，可能都不能够帮助到熊猫。而只有右下角的改建公路，让公路以隧道的形式穿过和最重要的大熊猫这个迁移的山谷，很有可能能够帮助两边的熊猫种群这些电子重新自由地连接起两边的种群。所以我们想，如果有更好的办法，尽管今天这些模型看起来还很粗糙幼稚，但是也许未来有一天，每一个保护方案不再需要拍脑袋，而是可以进行定量的预测的。在山谷里面发生很多变化，我们很快意识到熊猫并不是唯一珍贵的东西。我们也意识到，我们一边在说熊猫的保护取得了巨大的成果，一边大家忽视了一些正在消失的物种，比如说画面之中的林麝、亚洲黑熊、猎羚。所以我们用空间遥感的方法回溯了过去10年、20年的大地的变化，我们发现真的是这样，大熊猫的栖息地在变好，但是我们的猎羚、我们的这个林麝、我们的亚洲黑熊，他们并不喜欢竹林，他们并不喜欢那些成熟的原始森林，他们需要的是低海拔，或者需要的是更旺盛的灌丛植被。所以如果我们希望这个地方真正好，那也许除了大熊猫，我们要把视线投到更多那些被我们忽视了的，以前我们认为他们是低端物种，是不需要保护，是可以自己去正常的繁殖的。所以我们发现现在的保护区并不足够有效，我们可能会规划更好的保护区来适应这样的动物变化的环境。所以如果可以简单的总结大熊猫的这几个小故事的话，我想在这个过程之中，我们努力前进的一个方向是，我们仍然有很多激情，我们仍然希望这个世界更好，带着这样的理想，但是我们用大数据和跨学科的方法，结合数学、物理学、社会经济学，我们计算动物对这个复杂世界的响应，用更定量的可以重复的方法来规划未来。但是在这个过程之中呢，我之前没有意识到我们一直遗漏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环节。这个环节是在7年前我在美国做博士后工作的时候，第一次在一个弗吉尼亚的夜晚意识到。大家可能知道美国的这个环境，尤其知道对美国的治安有了解，如果在美国的一个房子里边半夜有人敲你的门，基本上只有两种可能：第一，有严重的安全事件；第二，可能打劫。所以在11月的一个夜晚，11点多，我跟北京大学的王大军老师一起在屋子里面谈心，有节奏的大门的撞击声，我们赶紧冲过去看门口在发生什么。
而发生的那个我们当时看到的场景是我们无法想象的。这是一个自动开合的推拉门，这个浣熊使劲的把门拉开之后，努力把脑袋伸进来，伸进来之后他想往屋里走，把手一放下，大脑袋就会被门夹住，被门夹住之后他想努力的向后退，把脑袋拔出来，然后我们的门就会咣当的一声撞上。我们就在这儿看着这只浣熊，这只浣熊就在我们的脚底下，把脑袋伸进来被夹住退出去，把脑袋伸进来夹住被退出去，重复了十几次之后，他终于放弃了努力进屋的这个举动，然后就蹲在门前的草地上面看着我。他甚至会主动的走到我们跟前来，用他的小爪子扒我的腿。所以我也好，王大军老师老师也好，我们其实都是研究动物很多年的这个研究人员，所以我们都知道绝对不能够去投喂野生动物。所以当浣熊扒了我们腿的时候，我们俩这个不约而同的做了一件事儿，就是他拿了水，我拿了猫粮喂给这只浣熊。因为在这个场景下可能不会有人能够真的拒绝浣熊，但是很快我们知道浣熊就是靠这样的这个可爱，或者这样的勇猛和勇敢和鲁莽，在美国的家庭之中造成了很多很多这个让人啼笑皆非的问题。所以这是非常常见的一个场景，在我们的研究所里边，在我们的住宅旁边也有一只这样的浣熊，它非常喜欢挨个检查每一个车门是不是锁好，如果没有锁好它就会进去在这个汽车里边偷食物。这是一个美国人的这个在自己的家里边，这是一个供猫进出的门，但是这只浣熊就把自己肥大的脑袋挤进来，然后偷走了家里边的地垫。而我们这只浣熊也很厉害，在几天之后我们其实都意识到喂浣熊是一个巨大的错误。于是呢，当浣熊再次走到我们门口的时候，我们看着浣熊可爱的脸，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图片里边的这个脸，我们拿起自己的扫地的笤帚怼在了浣熊的脸上。我们希望他意识到人类的房间或者人类的食物并不是这样敲门就可以得到。但是我没有想到的是，就在几天之后，这只浣熊顺着高压线爬到我们的实验室里边，毁坏了实验室的冰箱，咬断了实验室的电线，造成了空间遥感实验室和生态实验室持续两天的停电，并且自己被电死在了地上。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意识到，也许我们不应该跟这个这么样的去带着好奇心和带着纵容对待野生动物。而我没有想到的是，我在美国做的几件事情，是我帮助美国政府制定白尾鹿的狩猎。因为白尾鹿的种群大量繁殖之后，因为缺乏食肉动物，他们在毁掉美国东海岸的森林，所以每年我们需要经过层层的计算，计算出来指标，每年要杀死十几万只白尾鹿。我们帮助那边的美洲河狸重新找到栖息地，他们啃坏了过多的居民的房屋，他们破坏了过多小镇的基础设施建设，所以我们希望把他们抓住，挪到更自然的更好的栖息地让他们生活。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发现，在我们的心目之中一直有缺失的一环。长期以来我们过多的认为动物跟人是在这个世界的两个对立面，我们要规范人的行为，我们要保护动物，我们要重新让铁路改造，村庄改造，让农田换一个方向。所以也许只有更好的让人和动物能够同时受益，那样的方案才是更加持久的。在2015年到2017年，我们用3年的时间走访了4800个家庭，这4800个家庭有2300个在熊猫栖息地，还有2500个在其他的区域。我们问到了这个家庭的婚丧嫁娶、子女的上学、家庭的医疗、他们受到的补助，甚至于他们参加过几次婚礼、随了多少份子钱。我们希望搞清楚在这样的区域熊猫需要什么，而人需要什么，他们之间的需求是不是有一天可能能够找到共通的地方。一开始的结果是很显然的，熊猫需要更好的森林，人需要打工，
人需要更好的公路交通，如果有打工的机会，他们的收入会增加30%，如果有更好公路的地方，他们的收入增加9%。大熊猫也一样，更好的森林的地方，熊猫生活得更好。而我们也发现，的确人跟熊猫有矛盾，更好公路的地方，交通随着交通网便秘，熊猫的分布概率降低了20%多。但同时我们发现，人跟熊猫有共同的影响大家生存的负面的因素，比如传统的农耕和传统的畜牧业，小规模的家族式的畜牧业实际上已经在制约当地人的收入，并没有给当地人的生活带来真正的提升，甚至影响了他们外出务工，影响了他们进行家族新产业新替代生计的可能，而这些对熊猫也没有好处。那是不是我们可以酌情的去减少呢？我们也发现，如果给当地的人提供更多外出务工的机会，随之减少的是当地的交通、当地的农业和畜牧业，而随之增加的是当地熊猫的数量。我们更发现，保护补偿、天然林保护工程、退耕还林政策直接提升了当地人的生活，增加了他们的收入，同时给每一户人家庭周边增加了更多的森林，让熊猫受益。所以这个网络实际上在我们的研究之下会变得非常密，退耕还林、当地的各种新的能源政策、政府的支持力度、当地保护区的升级、当地的水资源、当地的农田这个新的政策。而我们发现很多关键的指标需要外界的帮助，如果政府、非政府组织或者科研团队能够更及时地找到这个复杂网络之中的切入点，那我们有更多的机会让人的收入增加，也让大熊猫还有其他的野生动物在这片土地上更好地生存下去。所以如果可以总结我今天跟大家讲的几个故事的话，我想自然保护是一门科学，它并不是生物学，也并不仅仅是物理、化学这些理科学科，可能需要决策者的加入，可能需要当地居民跟我们一起拍脑袋，可能需要我们用社会经济模型，用更多的方法来研究这个世界的万千变化。而我想在这个过程之中，实际上每一个感兴趣的人都有机会参与其中。所以我想我最后想说的一句话是，我从来不觉得我们的使命、我们的任务是保护这个世界的多样性，因为我们觉得多样性并不是我们追求的目标，而是这个世界的本质。谢谢大家。